听见全民心声，赖清德出来面对。针对四月电价恐将调涨，国民党立法院党团特别召开记者会，要求政府正视对弱势族群及基层民众的影响。党团书记长洪孟凯表示，以各项经济指数预估，如果电价调高，今年物价将比去年还高，因此呼吁政府对农渔、教育、大众运输以及330度以下民生用电动涨或缓涨，不要让民众独自面对高通膨对生活所造成的冲击。赖清德总统当选人昨天可以面对竹科的大老板跟他们闭门座谈，但是为什么对于现在所有的2350万人的民众的心声、焦虑的心情，妈妈们对于物价上涨焦虑的状况充耳不闻，完全不愿意想面对？而看守内阁在预期的通货膨胀的心理，到底你的配套在哪里？这才是我们一而再、再而三来追问的。所以民进党政府不要回避，我们之前已经有提出了，我们要求渔农用电缓涨冻涨，我们要求教育用电缓涨冻涨，我们要求330度以下民生用电缓涨冻涨，让国人不至于在这一波民进党草率恶意而且粗暴的涨价潮里面造成第一波最直接的受害者。党团副秘书长郑振前强调，大众运输交通用电动涨的必要性，尤其政府去年才推出多个生活圈通勤月票，地方政府需负担60%左右的预算，一旦电价上涨，一定会影响通勤票价，并造成物价波动。北北基桃的1200块一个月，然后桃竹竹苗1200块一个月的通勤月票，是不是能够继续维持，还是被迫必须要提高？那提高的时候，如果地方政府他们觉得不要把这个压力转嫁到民众的身上的时候，那是不是又变成地方政府他们要去买这个单？好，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我们今天特别提出来大众运输交通用电，我们也希望能够动涨，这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立法员罗廷伟则为租屋族请命，因为租屋族大部分是大学生、上班族和弱势族群，未来电价调涨，租屋每度电价恐怕将冲到10元，呼吁政府提出帮助弱势租屋族的具体方案。许多的基层不断地跟我们反映，现在普遍在租屋，很多的大学生都告诉我们，很多的弱势租客都告诉我们，7块8块是基本，涨到9块10块是未来可期的，而他们唯一能做的就是消费申诉。消费申诉真的有用吗？检举自己的房东真的有用吗？搬家不用钱，找新的房子要租不用时间，难道我们的政府完完全全都没有想到这些人，他们活在最辛苦的第一线？我想这一部分我们应该要让我们的政府知道。立法人张志伦也提醒政府谨慎调整电价，对此行政院长陈建仁回应表示，会补贴台电电价，精算后做出最后决定，细致调整电价涨幅，兼顾民生物价及台电永续发展，让国内电价更加合理合法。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